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初哥学投资，我是李国庆。美国楼市对经济很重要，2018年地产相关产业链占 GDP 的比重接近一成半。研究美国地产市道，当然不可以忽视楼价啦。标普 Case-Shiller 20大城市楼价指数是观察美国楼价的重要指标，覆盖的城市包括纽约、华盛顿、波士顿等大都会区的二手楼价。加上这个指数是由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直纳，即是 Shiller 创制的，极具代表性。楼价上升能够衍生出财富效应，居民更乐意消费，因此楼价和经济特别是消费的关系很密切。在2012年至2019年，楼价指数由低位135点上升到216点，同一时期的消费者信心指数都由61点上升到131点。此外，楼价指数亦都和股市同升同跌。在2012年到2019年期间，标普500指数升幅就超过一倍。总结而言，美国楼价的升跌对消费以及股市有举足轻重的影响。楼价向好，有利消费和企业盈利，美股亦会得益。因此，初哥要密切留意每个月公布一次的20大城市楼价指数了。